这是我第二次来成都了，后面会有音乐节的演出，还是蛮开心的。今天就穿了一个黑色的半袖，还有一个蓝色的牛仔裤，外面会有一个印花的牛仔外套，然后依次去这个音乐节的现场。然后我脑子里想象中的是一个特别大的场地，音乐节嘛都是露天。的。 然后等一下我们会去排练，我现场了，我们等一下彩排。j o 你进来一下可以吗 j o 让我们来欢迎 j o j 哈哈哈哈！来看看我们的弟弟哈 e 天天好白啊！就是谢的、啊、<laughs> 这个头发好漂亮啊！真的。这、哎、发型多好看！哈哈哈哈就是、就是、一边一边扒拉着自己的头发，一边说多好看。不能只夸自己，<laughs> 不能喜欢。OK，好。哈哈哈哈 你今天为啥要戴眼镜啊？你好，你知道他说啥吗？你再说一遍来。原因是换一下风格。你刚才那边不是这么说的 <laughs>？我给大家来重复一下他刚才说啥。他说，因为怕帅到我。Hello，蛮不错的，好可爱、啊。这是你弟弟的 Vlog，这是自己拍的。一百个。<laughs> 不知道是己个二千 N 百个。刚刚场面录歌词。嗨。<Hi. S 2> 他们现在是就另外一组在那个上台，<Hi. S 2> 然后我在想我要不要去潜伏过去。<laughs> 我跟段欣欣，<laughs> 其实段心心潜伏过去是一个 OK 的计划。麦，被拒绝了。<laughs> 我没法打麦出来，你拿一下。 咱们，台了，上台了，上台了，看不见我，更看不见大星星。大星<的>星，继续啊，<的>摇手啊。哈哈。哈哈哈哈哈。<laughs> <laughs> 这台子还蛮大的，又看不到我了。这个台子蛮大的，嗯、okay. 啊，开心啊！还叫我，啊、嗯，台子大吗？是赶了吧？就是现场很好，现场没有是吗？<对>是吗我在里面庆 啊，今天结束了，我们在车上各种讨论歌曲，嗯、然后让、嗯、让星星教我唱歌。嗯、还有没有、啊？嗯，没有照照吗？嗯、<laughs> 因为星星比我厉害是真的，所以说就是比你厉害的人就要向他讨教。然后我们就反正就是在车上进行了一番探讨。来。Fall in love.